深圳已全面启动大规模设备更新和消费品以旧换新工作，并形成了完整的一加十政策体系，包括4月30号发布的深圳市推动大规模设备更新和消费品以旧换新行动方案，以及近日陆续印发的十个领域专项方案。结合深圳发展实际制定的深圳市推动工业领域设备更新和技术改造行动方案，围绕推进新型工业化，以大规模设备更新为抓手，全面提升产业高端化、智能化、绿色化、融合化发展水平，加快培育新质生产力。在推动消费品以旧换新方面，深圳出台汽车置换更新实施指引，新能源车最高补贴8000元每辆，燃油车最高补贴7000元每辆。在消费电子和家用电器方面，最高按照销售价格的10%给予补贴，且采取即买即享模式。现在连线中国深圳综合开发研究院通证数字经济研究中心副主任李恩汉。李主任你好。深圳全面启动了大规模的设备更新工作啊，并且提出到2025年推动重点产业规上工业企业的数字化的转型率要达到100%。那么工业建筑等领域设备投资的规模较2023年要增长20%以上。那么目前深圳的基础怎么样？要达到这样的目标，还需要具体去做好哪些工作呢？深圳工业制造业的这个基础是非常雄厚的。另外呢，深圳呢，它拥有一批像电子信息、生物医药以及新能源的这样的一些企业，他们的数字化和智能化的水平也是比较高的。这些呢，都为深圳来去达成这个2025年的这个目标，奠定了一个非常好良好的这样的一个基础。为了实现这样的一个目标呢，首先呢是要加强对于像这个工业互联网以及智能制造这样的一些前沿技术的这样的一个研发和应用，来去推动传统产业的这个数字化转型升级。另外呢，也要强化政策的这种保障，来去帮助这些去进行这种设备更新和这个技术改造的这样的一些企业，能够有这样的一个财政补贴和税收优惠，来去减轻他们进行这个设备更新的这样的一些压力。另外呢，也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点，我们需要去优化这种人才的培养和引进的这样的一个机制，来去为我们这种大规模的设备更新和技术改造来去提供非常强有力的人才保障。深圳明确提出制造业的领域包括生产设备的更新，还有数据中心的升级改造等5项任务。那您怎么看这些具体的任务？那么在推进当中需要注意些什么呢？我们现在的这些任务并不是说简单的是为了新而新，是以旧换新，实际上是为了去推动整体的一个技术的一个升级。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去解决的并不是有没有的问题，而是好不好的一个问题。推动这些重点任务的过程当中呢，首先需要注意的一点呢，是要求我们要把企业进行技术升级，要与市场的需求有效的结合到一起，防止出现我们是为了去升级改造，但是没有考虑到市场需求，而使这种应用的效果大打折扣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出现。同时呢，我们也要加强政府部门之间的一个协同合作，能够保障我们的这个政策能够去顺利的落地，而且能够使这个企业能够得到切实的优惠和这种支持。同时呢，我们也需要注意对设备更新的这个过程当中的一个知识产权的一个保护，激发企业进行创新的这样的一个活力。那么深圳要怎么样以制造业新型技术改造城市试点为契机，来大力的提升产业的竞争力？您有什么具体的建议呢？未来呢，我们深圳应该去大力去加强这个制造业创新中心的这样的一个建设，来去推动产学研融合发展。另外呢，我们同时也需要注意去积极的参与到这个国际竞争当中，参与到这个全球价值链的这样的一个高端位置。另外呢，在制造业改革创新城市建设的过程当中呢，也一定要注意去鼓励企业去采用这种节能减排、绿色低碳的这样的一些技术，来去助力双碳战略，来去推动整个国家的经济和我们深圳市的一个经济可持续性的这样的一个发展。